请收看《慧心世界》金刚百折波罗蜜经。心中一想法皆虚，儿身传遍天人心。请各位合掌，奉请清除灾金刚，奉请辟土金刚，奉请黄水球金刚，奉请白净水金刚，奉请赤生火金刚，奉请定持斋金刚，奉请紫贤金刚，奉请大神金刚，奉请金刚见菩萨，奉请金刚树菩萨，奉请金刚爱菩萨，奉请金刚与菩萨，解空真者须菩提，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各位同修啊，各位普上、各姓、唐宗历代祖先、九贤七祖啊，各位中华民族15615姓氏列祖列宗朱建宁啊，十方法界三界万灵。今天是中华民国1995年8月27日，也是咱省府系例行每月一个周日的共修，咱今日已经共修《金刚经》。咱好多好多天啦、这中间来呢，我那么的台视一直在播出我有时候出去呢遇到拄着咱一挂十方圣弟兄有修行的大德一起提起阿师傅金刚经原来我拢听无。原来金刚经呢，我是真爱上，但是呢，我唔知道金刚经内底内涵到底是伫讲啥。以前你都讲讲叫阮直上就好啊，好啊，这个自然到尾啊，你就会悟到，无唔对，过去拢一直上。今日呢，已经听遮一过来啊，我了解到金刚经内底的一挂内涵啊，所以各位。咱每一部经典，
咱如何甲用伫咱当下现在生活上要紧。啊，你经典有影出世法是无毋对，但你出世，你要利用你出世。啊，但是上重要入世上重要。啊，入世你若无顾着，万项代志，啊，咱做甲糊里糊涂、颠颠倒倒的事啊。是来讲诶，咱有当时啊，你讲经修啦偌好，衫修甲偌好，坐禅坐甲偌好，你若坐落，我都毋相信。哦，你做人诶本分，咱若做袂好势，哦，咱若讲哇，我真正会当修甲啥物程度咧？修甲啥物境界？我看了神，看了鬼，拢无啥物。实实在在的正道。啊，咱即几天呢，啊，到八月十七，啊，我到应加拿大多伦多，咱的同修，啊，咱张廖贵雄，啊，甲伊的夫人，还有咱伫多伦多，啊，真济华人班第一期。第二期的同修的这个邀请呢，去遐弘法，啊，拄啊大市场三场，啊，去到多伦多咧，啊，咱遐同修真济伫啊，咱华人真济伫啊，啊，不分啊，搭一位无分台湾、大陆，或者啊东南亚的。好，咱真济华人拢伫啊，啊，即受着因的款待，好，咱足感谢的。啊，咱在那里呢，第一天因的欢迎餐会，啊，都有76度，啊，陆续要阁报名，啊，结果无法度，因的餐厅上大间嘛安尼尔。啊，无咧，差不多2600外名的原籍舞的这个啊华人，咱的同胞，啊，也有无论哪一国的，嘛是有来学习原籍舞，那听了咱去足欢喜的，啊，希望讲在原籍舞练身，练甲身体健康以后呢。啊，一件真重要诶，全家爱当平安。啊，你咧言之有外丹功等等，是个人身体健康安尼尔。当然，会当健康以后，一家大家较安心，免为咱操烦搁烦恼。但是一件真重要，咱如果能够会当增加搁互家内较平安的时，哇，这就足好诶！所以我甲咱的张廖贵雄同修咧，啊，伊咧，啊，我甲讲，以后你将咱的妙法一经妙法。风水妙法啊，每天那言之有刷的时啊，给他们有5分钟到7分钟的讲解，达纲啊呢，吼，迄会当帮助大家正确的观念，哦，安尼来咧，一家会更加和谐。啊，那一天刚好20号，好晚上。啊，那这聚餐的时，哈、啊，咱遐的原籍舞的同修咧，哦，大家鼓掌，足欢喜的。啊，这嘛是咱的妙法，哦，予大家找到一条一家更加平安呢。所以，咱微信中，咱的华脉中华文化道统。哦，这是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得见闻得受持。
愿解如来真实义。好，那有诶讲啊，老师啊，师傅啊，已经都是如来的，你看到什么没如来的？哦，啥都如来，好多心嘛，好多心。哦，所以他们呢，就欢喜，会欢欢喜喜，哦，很欢喜的，欢喜信受。必定接着要奉行，奉行一定爱圆满，都会圆满啦。咱若讲听听听，你唔去奉行，依照方法去做，哈、啊，咱绝对没有办法圆满。啊，那像咱有一口罩，啊，拄啊，咱这里有多几位女菩萨咧，啊，拄啊怀孕咧。了咧，买一间厝，足大间啊，足漂亮啊，真水哦！啊，去多伦多看了厝，我讲哦，恁个厝遐水，看花了咧。我讲系啊，我当个台湾，我唔敢入去阮厝呢，唔敢转去呢，是安那？因为去多美国啊，是好，多加拿大也好，看了遐厝前院后院拢遐水，内底遐水个是，咱厝拢清清菜菜。你哩啷啷，说唔敢去拜了。想到安尼咧，我确实，结果是伊是较有福报。但是咧，我讲你迄火在中宫，走伫中宫啦。啊，走伫中宫咧，甲四罗曼伫中宫以外，切菜你都可能在中宫。啊，结果咧，迄个顺山。啊，也造位呢，伊就做紫山，点到到这个45度，啊，依照咱的悬空大卦，我算下咧，啊，三星、象星，啊，伊呢，象星、顺山、象星是九入中宫，啊，结果呢，啊，造位呢。超45度的向来入去，电到头关，变成三入中宫。所以木来克木，来克八白运，少男、啊、那么三和九又相生，会过贵星，一个克，一个会，一个修。啊，结果伊生一个囡仔生啊，两个月未了咧，开始辛苦，辛苦拢对内底补出来，拢补出来，辛苦头壳面拢补起粒啊，烂烂直直拖，直直拖，拖到辛苦有够可怜的。那你怎么办呢？啊，我甲因讲，又要叫我去，啊，爱我去咧，我甲讲咧，啊，见遐囡仔少年囡仔咧。啊、哦、啊！伊讲我都信基督教诶，我讲管他你信咩教，病就是病啦，病就是病，什么教也一样，病人在先，教在后。哦，我讲你这个问题安怎来咧？吼、哦，你家己应该要有一个最正确的理念。哦，所以你安怎你，真若要改善，你走中宫，你若唔换。也是啊，这个囡仔英文袂好。那么这个少年人呢，伊讲哦，我信基督教诶，那安尼我来搬厝倒啊，搬厝你诶代志，反正你走位袂用，你走位甲刷别位嘛，刷一个位倒啊，你换一个位，搁遐简单咯、哦。伊用我算来刷去，换简单，记着啥？没有正确的见解。这就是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的正见，正确的见解。你唔捌到真理，唔捌道，所以你医袂好。除非你伫即间厝换位，即间厝四五百平，前后院遮尔水，吼内底阁遮尔水，啊你安尼个走位换者就无法度啊。阿太太咧。因为是咱师兄的女儿嘛，好、哦，伊讲啊，爸爸啊，讲的有道理，师父讲的道理，但是今仔日咧，伊讲啊，这好、哦，
无多接受，无多接受就好啊。你要陪囡仔一世人，艰苦一世人，啊，较好，还是讲你今日耍起来？那这都违背着咱佛法啊！释迦牟尼佛所开始八正道的正见了啦。那么，请问各位同修十方善知识、善心大德众等，这安尼有分教无？各位同修啊，所以要有正确的见解、正见。都是要有智慧的啦，金刚八戒、波罗蜜，啊，金刚都是咱的本性内在开发出的大智慧，或者金刚。所以咱这个妙法，在当今这个世纪，啊，上会当予大众，会当先安咱的心的妙法，一经弘誓的妙法，啊，咱在九月七十七五、七六、七七的，啊，咱大陆，啊，咱的易经学会。啊，全国举办的一次呢易学啊高层论坛，啊，咱遐个主办单位呢啊，希望论坛一篇，啊，做寺庙建筑与风水的论坛，啊，希望我做这个论坛。诶，主席啊，咱真济大陆啊，建筑学家、寺庙建筑设计家啊，因呢，这个拢一起来探讨寺庙建筑，所以他们啊，这个了解到台湾唯一一所易经大学伫咱家。所以也真正用心虔诚呢，邀请咱去啊五台山啊来参与这个论坛。啊，我在这两个三天呢，我都把整个大纲弄个列出来。啊，寺庙建筑的风水啊，咱呐唔捌遐七十项大纲的时，你要起会着好的庙是真困难。所以我拢写好啊，亲笔写到。好，我今日叫家方摕起来遮影印。若是各位咱同修爱去知影七十项大纲的时，好，我中午请咱啊快速印刷。好，不要嘛，要刷，再送给大家，恁爱无？啊，恁若爱，我听候刷才来送。哦，若无咧，恁半路摕着拼咧浪浪讲，安尼我就看唔着恁啊咧，所以我就无证件啊咧。哦，这么爱证件咯。正确也看到各位恁的心、甲恁的行动哦，甲恁的思想哦、想法咯、哦。我想提咧，我想提在咱讲啊咧。哦，所以我嘛现在嘛叫做咱证件咧。啊，爱好各位了解爱寺庙的建筑，阿摆各位拢有机会去恁一间足大间的别种别墅，还是工厂、寺庙。甲工厂拢共款的意思，吼，你拢共款的，所以我也写出来七十条，啊，洋洋大观，嘛是非常非常的庄严，哦，所以各位，这嘛叫做证件，啊，咱伫多伦多，啊，咱想要去讲。
啊，要倒来呢，下咱的华侨，咱的侨领洪世宗先生，啊，伊伫多伦多呢，啊，伫啊邀请了12个咱华人各阶级、各阶级的这个啊华人各界代表，总共12桌，好、哦、来欢上会欢上。啊，那我谈到讲，咱是中华民族三祖的子孙，啊，这尤其蚩尤，大家拢忽略去。我拢讲煞的是，啊，过些人到后面第一章，这个纸写条啊，啊，讲。请问，哦、中华民族蚩尤，哈、哦，列为咱的三族，有何文献的记载？好、哦，伊就开始来哦，哈、啊，迄、那个老先生，我看写字好，刚正有力，吼、哦，大文学人，好、啊、啦，中间呢，我就甲开始啊，啊，第一，中华三族的道理。我在台湾7月30号，中华民国7月30号在咱的东海大学举办炎黄文化与蚩尤文化啊，由咱啊长吉山仙佛寺南天文化院啊来主办啊，这里有做文化论坛，好、啊，我甲这本咱的书啊，由咱杨院长呢。啊，这里啊，交代江明祥啊，一说这里，好、啊，整理出来，啊，我就这本甲送给伊，啊，希望我你看完了，你就了解，啊，你听到了以后咧，这位老先生，我那大智慧者。很欢喜的那本咱的中华论坛呢，啊，这三族炎黄文化与蚩尤文化论坛，啊，咱就这本书呢，啊，伊就接起啊，看完了嘞，这边接本这边看，煞要送我，伊讲我终于见到了我们的老祖宗三位祖宗，终于见到三位老祖公啊，炎帝、黄帝、蚩尤帝祖。哦，所以这什么，也叫做咱所讲的正见。好、哦，咱讲的正见。所以各位，咱伫世间，你要达到正见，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的正见，你一定爱知一切法。你若我都知一切法的时，你敢能接地讲，我都按了历史端的记载，野史野述，无一定是错误的；正史正述，无一定是正确的。所以正述有政治的问题，野述实实在在受到各种政治。吼、哦，也是人世间的人情包围等等，我都实实在在去记载等等，这拢是咱符合到咱佛法所开始的。好、哦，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其中第一条是正见，阿弥陀佛。